嗨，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强尼，一个在台中市街头出没的 Uber 计程车司机，分享每个月的台中 Uber 计程车街头营业数字，也分享 Toyota RAV4 休旅车露营、车宿及 DIY 改装车床的影片。今天要分享的是2023年8月的营业数字。强尼的营业数字是建立在一星期中的周一到周五早上9点到下午7点左右的时间，金额都是扣除平台服务费后的口袋金额哦。今天内容包含2023年8月的营业数字与分析，8月营业数字与7月数字的比较，还有今年8月与去年8月的同期数字比较。另外 Toyota RAV4 油电车在8月行驶约3000公里的成本与油耗分享。最后8月营收扣除了成本以及摊提后还有多少盈余呢？我们马上告诉你哦。今天最后强尼也会分享目前台中市交通警察大队接受计程车职业登记考试作业规则有一些更动，我们来做分享哦。前往上车获取建地点。好的，8月31天，强尼有上线的时间是17天，总的营业收入是44836元，总时数是123小时40分，其中车上有乘客的时间是64小时52分，占比是52%，每小时时薪是363元，总共服务267个行程，其中客人选择一般精英车型是161趟，占60%，减碳环保车型93趟是35%，加大舒适车型9趟，占3%，宠物毛孩车型有4趟，1%，平均行程单价是168元。总的营业里程是2071公里，其中有计费的里程是1221公里，占59%，计算的营业油资是3601元，占营业额的8%，而每收入1000元需要行驶的里程是46公里。是的，8月强尼的营业数字中，时薪来到363元，是很不错的数字哦。而且强尼的营业时段不是集中在尖峰时段，所以相信会有更多的朋友超过这个数字的哦。我们就来和上月做比较。好的，我们就用1日平均的数字来做比较。首先要知道的是营业时间，7月每天平均9小时12分，8月则是7小时16分，每天平均是少了21%的时间。7月每天平均收入是2880元，8月则是2637元，金额是少了8.4%， 8月效益是好很多的。7月时薪是313元，8月是363元，成长16%。
7月每天服务 19.8 个行程，8月是 15.7 个，是减少 21%。而行程平均单价7月是145元，8月是168元，增加 16%。7月每天总行驶里程 151.7 公里，8月是 121.8， 减少 20%。7月油资成本每天是250元，占营收 8.7%， 8月则是每天平均212元，占营收的 8%， 油资成本减少 7.6%。强尼在8月因为有车床的制作，以及有时候接小孙子下课返家，所以拉低了每天上线时间，所以和7月相比，每天少了约2个小时。我们再来和去年8月同期做比较，看看数字的变化。好的，去年8月每天平均上线8小时22分，今年是7小时16分，时间少了 13%。而每天营收去年平均每天是2437元，今年是2637元，增加 8.2%。去年平均时薪是291元，今年是363元，成长 25%。去年每天行程数是 16.5 趟，今年则是 15.7 趟，减少 5.3%， 但时间是减少 13% 的哦。去年行程单价是147元，今年则是168元，提升了 14%。去年油资成本占营收金额是 8.6%， 今年则是 8%， 也减少 7% 的油资成本。去年每1000元收入需要跑53公里，今年则是46公里，整体效益提升 13% 哦。强尼的 RAV4 营业车8月行驶3732公里，使用95无铅汽油，加油5次，公告的平均油价是 32.08 元1公升。计程车优惠2元，实际每公升是 28.08 元1公升，总加油量是216公升，金额是6502元，换算后每公里的成本则是 1.7 元，每公升可以行驶 17.5 公里哟。8月强尼做了9万公里保养，作业项目由原厂建议照单全收，自己再要求更换雨刷，最后金额是6164元。8月计算的营业油资是3601元，这是今年的固定摊提费用项目，金额是26830元。8月没有其他维修项目，所以支出就是36595元。收入是44836元，扣除支出后盈余就是8241元了。当然这金额是不能养家活口的，所以强尼建议有为的青年如果不能像强尼有其他副业，每月就最少要有260小时的上线时间，也就是每月上线26天，每天10小时，以8月时薪计算，才会有约94000元的收入，扣除每个人不同的支出，可能才会有6到7万的盈余哦。最近几个月报名考计程车职业登记的人很多，原本交通警察大队受理报名，每个月是固定1天完成报名的，不料造成指定报名日前一天，许多考生漏夜排队报名，相当辛苦。所以从9月的考试梯次报名开始，已经开放在上班时间，都可以到大龙路的交通警察大队报名。但要注意，每个月的考试日
因为人力要支援监考作业，所以当天是无法报名哦。要前往报名时，最好还是电话确认一下。另外，每个月的考试人数限定在180人，如果当月报名满额，就必须顺延到下一个月哦。所以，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就赶快先考上职业驾照后，赶紧报名吧。我是强尼，我们下次见。